3岁就开始学习滑雪的天才少女谷爱凌，在前不久的冬奥会上成功帮中国队拿下第3金，这也让大家对滑雪这个运动多了几分好奇。那么大家是否知道让谷爱凌脚底下的滑雪板是如何制作的呢？这是一个专门制造滑雪板的工厂，里面摆放着许多已完成的滑雪板。我们都知道，滑雪板有很多非常酷炫的造型，在做一个滑雪板之前，就要先将这个滑雪板的外观定下来。这些色彩鲜艳的颜料是用在这台大型打印机上的。当然，如果你想要自己制作一个滑雪板的话，也可以选择用手绘的方式，让滑雪板看起来更加独一无二。这里有很多由艺术家设计创造的图形，他们会赋予滑雪板全新的面貌。接下来，如果要打造竞赛滑雪板的话，为了让运动员能够更好地发挥出全部实力，通常会使用比较坚硬的材料，比如枫木和白蜡木芯。将准备好的木材抽出，放在数控机床上，滚动着的机器会用刀片把木板切割成中间厚一点、两端薄一点的形状。这样弧形的木板让滑雪者能够更加干净利落地进行转向的动作。之后，工人们操纵机器移动一个非常小的螺旋钻头，对木板进行切割。当木板已经有了滑雪板雏形的模样，就是所有工匠最想看到的解压一幕。在木材上堆积的许多木屑被强力的风吹走，这块已经干干净净的木板就可以从机床上取下来，等待后续的制造了。在这几天的北京冬奥会上，谷爱凌高超的技术和飘逸的身姿让很多人重新认识了滑雪这项运动。想必也有很多人好奇，一块完整的滑雪板是如何被制作出来的呢？取下这一块由数控机床打造的木板，工人们需要继续对这块木材进行处理，机器并不能将它切割成最完美的形状，因此工人们会沿着被机器切割好的凹痕，用这个快速旋转的切割机将木板继续修剪。虽然眼前的这块木板已经有了滑雪板的雏形，但是我们也可以看见它的周围还有着许多凹凸不平的瑕疵，所以工人们会用纱布或者其他工具将木板的四周磨得光滑平整。接下来，这个看起来仿佛是个流浪艺术家的匠人准备对药镶嵌在滑雪板四周的钢边进行火焰喷射的处理，这样能够让这些钢边在放入机器后更好地进行形状切割。我们可以看到，经过这几个齿轮的碾压，一条带着许多梯形锯齿的链条就做好了。工人们把链条围在滑雪板的四周，用超级粘力胶水和一些专门开发用来精确的弯曲链条边缘，以对准滑雪板的特殊工具把链条固定在木板上。将之前所有独立的雪板组件拿出来，工人们要开始组装滑雪板了。他们称这个过程为做三明治，这也是他们在做滑雪板的时候为数不多可以稍微放松的阶段了。这几天很多人都被谷爱凌为中国拿到了第3块冬奥会金牌的消息刷屏了。而我们知道，作为一名滑雪运动员，想要获得一个好成绩，除了要付出许多常人想象不到的努力之外，他所使用的滑雪板质量如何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那么一块顶级的滑雪板究竟是如何被制造出来的呢？在进行完了对木板和其他所需组件的处理之后，工人们会在模具上铺上一层添加了石墨的聚乙烯材料，然后在滑雪板的两侧贴上可以减少震动的橡胶和具有弹性的玻璃纤维。根据不同的功能，这些弹性纤维的添加量也会不同。之后再将另一层木板贴上去，直到所有的组件都拼凑完全。工匠拿起这些贴合的组件，将它们放到专门建造的启动压力机上。不同用途的滑雪板需要用到不同的尖块来定型。当滑雪板被挤压的时候，所有多余的树枝都会被挤出滑雪板。这一部分也是在整个滑雪板制造过程当中令所有匠人们和强迫症患者们最赏心悦目的一幕。在压好滑雪板后，工人们会把这块木板继续放到切割机上，沿着钢边对滑雪板进行分割。之后，这块已经具备滑雪板雏形的材料还要经过磨边机的处理，才能到另一边的工作室中进行打蜡、抛光，最后撕开顶部的胶带，一块完整漂亮的滑雪板就出现在我们的面前了。